欢迎回来我的频道，好久不见了。今天想给大家分享的主题呢，是我的卫衣合集。我是一个真的非常爱买卫衣的人，那我本人是一个非常爱买毛衣的人，但是我想说卫衣真的搭配性比毛衣要强很多很多。首先是它非常实穿，你想想春天秋天冬天都可以穿卫衣，而且你可以有各种不同样子的搭配方式。比如说你出门懒得打扮，然后你就套一件松松垮垮的卫衣在身上，反而会显得你是那种很慵懒随性的帅气感。然后如果说你今天穿了一条很 lady 的长裙，但是你又觉得自己穿得太隆重的话呢，套上一件卫衣就可以立马 dress down。 卫衣它自带一种运动休闲的感觉，就可以显得更加的青春活泼，然后还可以达到一个娘 man 平衡的效果。那么今天呢，我就想给大家一起来分享一下我喜欢穿的卫衣有哪些，有什么想推荐给大家的款式，然后我在搭配的时候有些什么心得。那么第一件呢，就从我现在身上的这一件卫衣开始说。我买卫衣有两个特别特别喜欢的牌子，第一个就是我现在身上穿的这一件 Champion， 它这就是一件灰色的 hoodie， 然后它是一个戴帽子的款式，然后胸前这个地方有一个小小的 logo， 这个样子，然后袖子这个地方也有一个小小的 logo， 我觉得这种特别可爱，就我不是太喜欢那种胸前一大个那个 logo 的。然后这个整个的款式是比较宽松的，我这件买的好像是 M 码，然后我身高165的话，穿起来差不多到我的屁股这个样子，算是一个中长款了。我特别喜欢他家的卫衣，是因为我觉得版型特别好，就是它在腰和这个手臂这个地方会比较的宽松，但是呢它不会让别人看着你觉得你穿的是一件不合身的衣服，反而是一件很合身但是版型很有设计感的衣服。那它的这个颜色呢也是比较特殊的，是这种灰色白色混纺的，就是远处看上去好像就是个灰色，但是它实际上是很有细节的一个颜色。然后我这个方想给大家分享一个我穿卫衣的小 tips， 就是我喜欢在卫衣里面穿一件 T 恤或者是穿一件高领衫。先撇开它保暖这件事情不谈，不管是什么颜色也好，比如说你看我今天穿了一个白色的 hoodie， 我里面穿的也是一个白色的 T 恤，露出来那么一点点小领子，立马就可以给你的搭配增添更多的层次感。如果你穿的是那种短款的卫衣，你还可以把衣角那个地方扯出来一点。我们看很多韩国明星的街拍，有的时候会发现他穿的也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卫衣，我穿的也就是一个卫衣，但是为什么 就感觉不太一样，就好像差了一点什么。先不说脸的问题，我觉得在搭配上就这种小的一些 tips 非常的实用，就是你穿上之后就会显得跟你不穿真的就不太一样，大家可以回去试一试。这件卫衣呢，它搭配起来就更加方便了，因为本来也就是一个这种百搭的款型和颜色，但是我想说，因为整个版型是比较宽的，然后又比较长，所以你下边就不太方便穿阔腿裤，你就可以穿那种 legging 啊，或者是紧身的牛仔裤。我觉得搭得非常好看的是白灰色加上浅色水洗的牛仔裤，我觉得这个搭配是非常青春，然后洋溢着活力，感觉立马回到了初中那个年代。我觉得这个颜色挺提气色，我之前会觉得因为我不算白，然后我就觉得皮肤黑就应该穿黑色会显得人比较白一点，其实不是这个样子，就这种白色提亮你整个的肤色，所以大家不要担心这个颜色。它不仅可以就单穿，它套在很多外套里面也是很好看的。那比如我现在是在外面套了一件这样的风衣，它也是一个比较 oversize 的一个版型，然后这样搭配呢可以显得更加的率性休闲。那下一件我想说的呢也是来自于 Champion 这个牌子，它是一件这种非常亮的紫罗兰色，也是今年非常火的一个颜色，然后也是个 hoodie 戴个帽子。它的 logo 呢是在胸前这边有一个Champion， 然后袖子这个地方也是一个小小的 logo，
这个衣服是我这次回伦敦的时候买的，我当时在 Urban Outfitters 一眼就看中了，它这颜色真的太特别了，它好像是跟 UO 的一个合作款，所以在很多 Champion 的专卖店里面可能还没有。这件也是一个 oversize 的版型，我个人是非常喜欢穿这种宽大一点的，我觉得穿得很舒服，而且比较显瘦吧，可以显得你整个人就是缩在衣服里面小小一只的感觉。这个的版型其实跟刚刚那件很像，但是它要比那件短一点，是大概到我的屁股的一半，就是不算长款。这一件呢，它是属于比较厚一点的那种，你看它里边是有这个绒，刚刚那件其实也是里边带绒的这种，所以这两件都属于稍微厚一点的，就是你冬天穿也是没有问题的。它这个颜色我觉得真的太好看了，但是正因为如此呢，在搭配下身的裤子的时候就要稍微注意一点，除了那种比较百搭不会出错的黑色紧身裤以外呢，我这个地方搭配的是一条白色的牛仔裤，也是之前在我视频里面出现过很多次的。白色牛仔裤真的很百搭，因为白色本来就可以中和并且协调的和任何一种颜色进行搭配和混合，我觉得这样穿也是一个非常休闲舒服的一套穿搭。我里边还是套了一件 T 恤，之前在我的毛衣合集里边也说过，在穿这种比较跳的颜色的时候，如果你觉得皮肤不够白皙，你可以在大块的这种色块和皮肤中间进行一个过渡，那么我这方拿了这个白色的 T 恤作为一个过渡，就不会显得颜色和皮肤直接接触太突兀，或者说显黑显黄这种。如果说你喜欢这个颜色，但是国内买不到这个 UO 和 Champion 的合作款，我建议大家可以去看一下今年优衣库出的那个 U 系列，因为它今年 U 系列整体的色调也是非常缤纷斑斓的，然后它也有出这个颜色的hoodie，大家可以去看一下，男装女装都有。我去店里面试过，我觉得颜色和版型都还挺相像的。如果你冬天想穿这个，你外面套一件这样的大衣，不论是黑色还是白色的，像这个样子套在外边也都挺好看的，就是露出来一个袖口，然后露出来一个帽子，一下子就提亮你整身的搭配，然后显得比较青春年轻一点。那我想说的第二个我非常喜欢的卫衣的牌子呢，就是 Acne Studios。 这个牌子的卫衣，不管是套头 sweatshirt 或者是 hoodie 戴帽子的那种，我都很喜欢。那这个地方我就两件一块说吧。这一件就是一个非常经典的 sweatshirt， 然后是不戴帽子的，然后这个地方有一个 Acne 的小 logo， 这是属于 Acne 的一件经典款。如果想买的同学注意一下，它真的非常非常的大。我是因为看到官网上面加小号卖完了，所以我就买了这一件小号的。我当时心想应该也不会差多少吧，但事实证明这个小号真的非常非常大，就是如果大家不是太高大的话，其实加小号真的完全够了。里边也是带这种绒的，非常非常暖和。相比于之前的两件 Champion 呢，这一件就属于非常柔软的。前面的两件穿在身上大家可以看得到是比较有型然后硬挺一点的那种面料，但是这个呢就是很柔软的，就软塌塌的附在你的身上那种感觉。然后它的长度呢也是差不多到我的屁股，就是也是一个中长款。那这个衣服就更好搭了，唯一的要注意的就是它这个袖子这个地方真的非常宽，所以可能还是得那种 oversize 一点的外套才可以套得下，不然这袖子这个地方就会走住。那这件大家不要质疑，我真的换了一件衣服。这件就是也是 Acne Studios， 但是它就是一件 hoodie， 它的这个后面是有一个帽子，前面的 logo 呢也是变成了这种很低调的，就是一个小的黑色的 logo。 最大的不同是它这个版型是非常修身的，这大概是我唯一一件这么修身的卫衣。它的长度也属于正常的，就大概在我的腰往下屁股往上这个区域内。它这个也是一个带绒的款式，我是感觉这一件更适合当内搭，但是之前那一件宽宽大大的就更适合单穿一点。这个套在风衣里面就是这样的一个感觉，外套就不会受这个版型的限制，你如果是那种稍微紧一点的外套，
也可以穿在外面。这一件就是比较安全吧，更加基础一点，属于怎么都不会穿错。然后你如果外面外套比较花哨一点呀，或者是颜色比较跳一点，这一件放在里面做一个中和肯定是没有问题的。 Acne 的这个卫衣呢，我是买了两件黑色的，因为我觉得黑色比较百搭，然后经典一点。但其实它有出很多别的颜色，它每年也有出限定的颜色。我记得之前有出过粉色，是那种很高级的粉色，我觉得很好看。然后我这个款式也出过墨绿色，很适合秋冬，大家可以根据你的需求购买。那下一件呢，就是我现在身上这一件来自于李宁的卫衣。我是这件是我新买的，就是前几天看到纽约时装周上面李宁的秀场很多款，我都觉得就是眼前一亮那种感觉。然后这个 logo 中国李宁也觉得特别酷，特别自豪的那种感觉吧。我就赶紧冲到店里去看了一看，然后就一眼看中这一件深绿色的，它算是湖蓝色还是墨绿色，就是那种蓝不蓝绿不绿的颜色。哦，它是一个 hoodie， 后面有一个帽子，然后我前面把这个绳子给系起来了，因为我看到模特在走秀的时候，他是这样把它系成了一个像花儿一样的，我觉得系起来还蛮有个性的。然后它这个地方前面的 logo 是一个很亮很亮的荧光绿，中国李宁。然后它的背后的设计也很新颖，是这个样子。哎呦，看得见吗？也是一个中国李宁。哎呦，就是整个都是以一种亮的白色，然后荧光绿色作为点缀，也是颜色很丰富的一件衣服。版型是属于比较 oversize 一点，我穿的是 L 码。今年好像李宁家的这个卫衣最小码都只有中号或者是大号这个样子。然后搭配上呢，我觉得这下面配裙子其实挺好看的，配一个那种百褶裙会显得非常非常的少女，很春天的一个感觉。然后我觉得配一个运动短裤也会很好看，就是那种松松垮垮的，然后可能半截裤就很潇洒很运动的感觉。那这一件呢是 sweatshirt， 就是纯卫衣，它没有那个帽子，是来自于三叶草的一款，它是个短款的，这种刚刚到我的肚脐，然后上面也是一个 oversize 的款式。我觉得这一件就非常的怎么说，有那种美式休闲复古的感觉。它就是胸前这地方有一个小小的三叶草的 logo， 然后两边呢都是这种绿条条。我可能是春天要到了，然后就比较想买这种生机盎然的颜色。这一件呢它的运动感更强，可能是因为它这个三叶草的条条的原因，就感觉很像那个跑道那种一杠一杠的，就是因为它的运动感太强了，所以我觉得它下面就没有办法搭那种运动裤啊或者是短裤之类的，我觉得会显得太像去要做运动的。所以这个地方下面我搭配了一条白色的牛仔裤，还是之前那一条。那首先它这是一个同色系的，就上身和下身都是白色的，所以整个看起来是一个非常非常清爽的感觉，就给人感觉眼前一亮，就是穿上身也很舒服，给人的感觉也很舒服的一套。OK， 那以上呢就是我今天想给大家分享的全部内容，关于我购买卫衣的一些心得和推荐。那就希望大家能喜欢今天的视频，我们下次再见吧，拜拜。